又是三杯肉，被他老吃他的，你说，因为这笔三杯铁了，太好了，这小三杯小肉丁，属实让你一点毛病你挑不来啊、哦！你就看看这个新鲜度，看看这小拉丝儿。就这几天，这个大成王啊，他可全带活了，属实他得够肥呀、啊。就是这一罐，哎呦我去，我属实有点吃不了啊。这两天有点瘦了，得吃点肉给它补回来。三倍肉，今天咱就奢侈一把麻辣小鲍鱼，一罐里边是十只，就简单粗暴点是吧。简单粗暴，就是吃肉必须吃这个大肥的，它还得带黄的。就这么一大盘子，我不拿捏你，不放你嘴里，你也不知道啥味儿吧。